油头，穿白衬衫配黑背心，情歌王子张信哲一开口演唱经典歌过火，全场大合唱，下一秒换伍思凯接棒。完美衔接上歌曲，毫无违和感。伍思凯带来情歌《爱与愁》，让在场观众为之动容。让你更寂寞，才会陷入感情漩涡。可是爱与愁，谁能靠它活多久？张信哲近期参加大陆综艺节目，邀请好友伍思凯同台，组成开张五折。可谓18年合体，张信哲说伍思凯唱功直接打败王菲和那英，首选就想邀请他，交情好的两人私下爱斗嘴，但一上台演唱立刻掀起回忆杀。嘹亮高亢嗓音让全场粉丝超沸腾，两人再度展现出高水准唱功，让网友盛赞是无瑕疵合唱，直呼修音师要失业了。而这段经典画面，明年台湾歌迷也有望看得到。答应我，你从此不在深夜里徘徊，不要轻易尝试放纵的滋味。距离张信哲上一次小巨蛋演出在2019年，4年后再度回到小巨蛋。而明年演出会不会和伍思凯原音重现在节目上的动人歌曲，让粉丝很期待。 TVB 新闻廖广明、张启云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